我和他是在我前任男友的一个公司聚餐，然后之后 K 歌时候认识的。当时他主动和我搭讪，我真觉得这个人是神经病，不可靠。后来我把他约了出来，然后我觉得这个人还不错，时间长了慢慢就产生感情，我们就在一起。还对我非常暴力，又打又 K 又捏的，有时脚都上来了。我觉得打完他，我觉得心里特痛快。他和我说分手不止一次，也许你是因为我打你，然后才心平气和的，然后之后又和我在一起。但是我觉得这样不是回事儿。所以呢，我想通过这次节目呢，和你说清楚，如果咱们能处的话呢，咱们就好好相处，不要动手动脚；如果不能处的话呢，你也不用这么成天纠缠着我。咱们两个人呢，好聚好散。我的野蛮女友，我也希望温柔。田小川面临这样的困惑，能不能在这个节目的现场得到解决呢？让我们掌声请出这对年轻人。来，主人公田小川，26岁，自由职业，学历大专，年收入2万。主人公党玉贤，23岁，自由职业，学历大专，年收入2万。来，有请两位。听说你是学校的长跑冠军啊，对。啊，真打哈？对啊，真的。就是打得最狠的时候怎么打？按床上，然后用手扇。他就像歹徒一样，你知道吗？掐着你的嘴掐着里边那个就压床，你知道吗？特别受不了。那要掐着得灌东西啊，什么花椒水什么的。那是因为没有买花椒，如果有的话，我一定会那么做。坏了，我这提醒题坏了啊。刚才我看那个 VCR 的时候是说在一次公司的聚会上认识的，是吧？对对对。怎么回事？就之前我有一个女朋友，你有一个女朋友，这本来挺好的，然后被我公司一哥们儿给抢了啊。后来以后这公司搞一次聚会，我发现这哥们儿把他带去了，我心里就特别扭，把那女朋友给甩了，又找一个。吃完饭以后去那个同一首歌去唱歌，他好像有可能肚子不舒服要去洗手间，我跟出去了，我就跟他说那男的不是什么好玩意，你知道吗？他是骗子，估计就是那个花花公子就我希望你能离开他。其实我当时也是寻思报复一下，你知道吧？你信了吗？我当时不信。他说我神经病我说那我这有我那女朋友的一些就是有关那个资料，然后我用 QQ 给他看，这才是他信了。你看到了这些东西，得出的结论是什么？我就觉得这种男的不可靠，然后就把他踢了。踢了以后，你们俩怎么好上的呢？经常聊嘛，慢慢就这么好上了。这好了就好了呗，干嘛老打呀？本来也是可以好好说的，但是我说话他就看别的地方，我就感觉他没在听我说话。如果你是这样的话，那我只能上手。我索性我就无理取闹一次，我打你。你反抗了吗？第一次？反是反了的，他是体格子，你没看到吗？不太可能。来，你们俩掰个手腕，我看看是不是真的像你。这不是手腕的，这是。你过来，别怕啊！打人首先说是不对的啊。你能把他那个手给他这么一拧吗？拧过来吗？不是，我一般是扳脖子。你把你打我根本不相信他能把他给打了，你知道吧？他挺有劲儿的，刚才你再扳倒他，我看看。不是，没事，你别怕。不真打，就试一下。他不是你，他掐你。试一下，不是没不怕。他真厉害。不是。好，回去吧。疼吗？一般。你真行哈，飞胯都会用啊！练过女子防身术是吧？军训时候我专门向教官学的。教官是让你们防狼，没让你们防家里的人呢。我跟他是好好说，我说咱有理说理。他是说不过我了，你知道吗？他就上手。明白了啊。这事儿不是说不过，是你根本就不给我说的机会。什么？你给过我说的机会吗？你当时不这么说的，你给过我说的机会吗？要急是吧？其实我并不是说我非要打他，他那个性格就是那种特软弱，然后特老实，他有什么他都不好意思说，但我就觉得他这个性格出去要受欺负。你先在家里把他欺负好了，所以你用这个方式来教育他，帮助他。这还不算过分的呢，这是我的 QQ 好友啊，他先看一下是男的是女的如果是女的，他要看一下我跟他聊的什么内容然后他可以私自到我的空间去改我的日志，去删除我的相册，我
他怎么会有你的密码呢？电脑可以选择就是记住密码，然后这些电就可以说登录。那你就改一下状态不就完了吗？别让他。那我死得更惨。那我聊天你也没说不看呢。我真不看。我让你看了吗？我不嫌你小心眼儿。除了这个还有什么让你愤恨的？有，就前段时间，我们屋子进人，就我和他说，我说有人占我便宜了，他居然告诉我说你是不是在做梦？他根本就不相信我。警方过来以后，看着监控里面有人，他们才都相信我。就是有人闯进了你住的地方，对，夜里头，对，你并不知道，对，就凌晨4点多，非礼了你，他不相信，他一点都不相信我。然后更过分的，你知道是啥吗？回了家他就直接给我说一个，我觉得我保护不了你，要不咱俩分手吧。这个时候你说之前你说我这么欺压他，他都不和我分手，偏偏要这个时候我被人家占便宜了，你这会儿你说我保护不了我，我觉得这种分手是不是有点太过了？姑娘在这个时候其实挺需要人支持的，尤其是男朋友。为什么这个时候提出分手？你告诉我。这个只是一小部分，主要还是他那太强势了，我受不了。你举一个例子给我听好不好？是这个，我有一个好同学，就是他和他的女朋友就是要闹分手，然后我就跟他的女朋友视频一下，就是说劝和嘛，他说我惦记人家，说我勾引人家那个女朋友。真的有时候觉得，并不是说我非要打他，有时候我想想我就来气。我说你是到底是就是说人家重要还是我重要？你同学的女朋友你都那么在乎，我这儿你怎么就不能多关心我一下呀？我就特别委屈这块儿。我在听你们交流这个过程当中，你好像对他没有什么安全感是吧？就不太信任他。不是不太信任，你觉得他花吗？其实就是说他是那种很老实那种，在这块我肯定是很相信他，但是有时候你知道他做那件事儿，想起来这些我就想动手。如果我不爱他，他动手打我，我肯定会还手的。但是就是说半年了，我们俩打的就是动手的次数，我估计已经数不胜数了。但是说良心话，从来没有还过手。因为我还是爱他的。那你提出分手之后，你是不同意是吧？对。他用 N 次暴力解决了我 N 次的分手。我不想分，如果你要真的和我分的话，你必须给我一个说服我的理由啊！我就感觉你是真的就是在嫌弃我，还是怎么着？如果你真的喜欢我，你能不动手吗？我比灰太狼还灰太狼。他动手打那一刹那，他完全不考虑他下手多重，你会多疼，有的时候都会抠掉一块肉。我这体格子经得起你那么摧残吗？行了，别各执一词了。对，我们听听老师的意见，一起进入真心丘比特论证。于老师，你怎么看啊？那如果说暴力的话呢，玉洁内心实际上是缺乏安全感，她其实是一个错误的情感表达的方式。他有些时候真不听呢，我说话的时候我真就没办法。总之，你这种情况呢，就是叫惩罚，不叫爱。给你一个建议，下次在你生气的时候，你尝试用你的语言来描述你的这种生气的感觉，这个是对你改变这种习惯一个非常好的方法。另外一个，你今天要小心，今天的暴力是你对他，我非常担心以后暴力的受害者是你，因为很多的家庭暴力源于是女方的开始，然后男方一开始是防卫，到终于有一天他动手了，他成功了，下一个被受害者可能就是你自己了。我有2个问题，真的想向你了解一下。第一，你认为女人应该是什么样的？我觉得女人就是说不能太依靠这个男的，应该有自己就是独立的时候。那你想找什么样的男人呢？他能给我就是安全感，我还是想要的就是一种踏实的生活。如果你认为说我想找的男人是既给我安全感，又能体贴我，又能关心我的，这个男人给不了你，还要他干什么？其实不是，因为他这个人，我和他在一起，就是因为他就是说这个人踏实，人老实。这个世界上最怕的是什么？最怕的就是结盟，你们就是攻守同盟，你们是一种战略合作关系，所以粗鲁的女生、贫嘴的男生就走到了一起。男人的天性是征服，女人的天性是被征服。但是这个男性连自己都保护不了，怎么保护你？那可以我保护他，你也保护不了他。你们俩都是需要保护的人。我可以让自己强势起来，我来保护他。你强势什么呀？你根本没有，你们两人的方式都很怪异。当自己的爱情失去的时候，没有想到去爱，而是以受害者的身份彼此怜悯对方，最后走在一起。但我们两个走到一起，并不是因为怜悯才走到一起。那是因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两个就是说，从认识到我们走在一起，中间有6个月。但你们认识的初衷，就是因为他告诉你你的前男友偷人，所以你认为他很踏实、很善良吗？
就他这人，信任是吧他是一个那种很老实巴交的。老实什么呀？老实还在外面勾搭别的女孩子？不是，没有勾搭。我没有说你实质上勾搭，是他认为你勾搭，对不对？因为他把我逼的，就是说我必须那么说，我那么揍他。那你的意思是说他并没有勾搭别的女孩子，对不对？对，我们只是短时间内能让把他解决掉。你听我说完，你的意思是说他还是很善良、很踏实的，对不对？很老实的。对。那还有什么问题呢？他不听我说话，我只能用短时间内，我蛮不讲理。他怎么跟你说话嘛？他怎么跟你说话？他一说就错，一说你就扇他。不是我说话，他根本就不来看我的，我不知道他在有没有听。很公平啊，你对他用拳脚的暴力，他对你就用冷暴力喽。他先对我用冷暴力，所以我才用拳脚啊。所以我觉得我根本一点错都没有啊。我之前是好好跟他讲道理，他讲不过我，他说话我也在听，他那种想法太偏激了，不是正常女人应该有的那种想法。我的偏激是你逼出来的。疑心病太重了。我之前为什么不是这样的？这是你逼出来的。你表面上看上去强悍，其实内心十分的脆弱。他也是一样的，他自己的爱情受到了损害的时候，他没有想着去捍卫他、去拯救他，反而是去撬别人的女朋友。你们俩这种怪异的思维方式走到了一起之后，结果就出现了你的身体暴力，他的冷暴力。委屈哦，你这会儿你看到他哭，你有什么感受啊？男嘉宾怎么不过去安慰一下他呀？之前安慰的次数太多了，安慰的次数太多了，已经麻木了是吧？但是心里只有那么一点。你以前安慰他是因为你伤害他，现在是我伤害他，你不安慰一下他？我是一外人呢。他还摔东西，我的手机、我的音箱、我的P4，他几乎都是在他的手下报废了。你觉得他现在都这个状态了，你再跟他说摔手机，再去指责他，有意思吗，小伙子？嘉宾有一个很不好的习惯。他今天到这个场上来说起任何一件他们俩之间的事儿的时候，那种语气都是一种告状的语气，这哪里还像个男人？这就是心里那些委屈说出来，我觉得特舒服。他确实就是那种小孩性格，也是正因为就是这样，我觉得和他在一起很快乐。这个善于挑逗，那个善于战斗。我并没有挑逗，不是你挑逗，而是你太女人化了。你虽然有一个男人的躯壳，但是你内心完全的。我觉得你所有的事情打女人的男人他不是男人啊，所以说我是不会还手。他有时候自己就找气受。你看我跟他聊天，他就会觉得你跟一个女的聊，我心里就不舒服，你就不能跟他聊。你说来不来劲？你跟他讲，就是说。没有人会真正的去了解我的内心到底是什么。其实我根本就不是这样的。我真的以前就是说，再生气的时候我也不会动手。骄昂跋扈并非我的本意，柔情似水是我的初衷。但是碰错了男人，他不能理解我的良苦用心，所以就导致我越来越暴。但是其实女人最大的武器就是眼泪，但你现在你的眼泪也不起作用。他无动于衷，你发现没有？你们俩根本不适合在一起。我想知道你们身边都是一些什么样的朋友啊？其实看朋友圈就可以了解到站在这儿的人，就像我们考察一个家庭一样。来，让我们一起进入踏浪旁观者清。今天来的是谁？给我介绍一下好不好？这是我一哥们儿。主持人你好，你知道他平常被虐吗？知道。他就像管幼儿园小班的孩子一样管他，特别欺负他。你怎么知道呢？你看到了吗？不，你看到我欺负他了吗？我看到过，就像吃饭的时候，我跟他聊天，党玉杰说吃饭了啊，小帅可能就是没听见而已，下一脚就吃饭，这种，对，我就替他委屈那种。暴力的你替他委屈什么呀？打是亲，骂是爱，一对有一对的相处方式，关你什么事儿？看你几次？你看你几次？关键他那种，搁谁都受不了啊！而且你也刚才听到了，就因为我一句没有听到，他就上泡脚了。你做对吗？平心而论，我姐对你怎么样？好吗？她是不是掏心掏肺的对你啊？你跟你姐都是这样人是吧？我家就传统。行，好，看出来了啊，什么样的朋友？不是什么样的。还有一个妹妹，让那个妹妹给评评理啊，因为她耳根子软。有时候我在怀疑他和我说分手是不是因为这个人的关系。别，你别乱战啊！我问他，他要不打你了，你还跟他继续好吗？不分了。他只要不打你就不分手是吧？啊，对。问你啊，想跟他分手吗？不想。真不想假不想？真不想。你能不打他了吗？尽量的克制自己。
真能假能啊？真能。来，过来。你像一个女人娇羞的在她面前跟她说句话行吗？站近点，你躲什么呀？是你女朋友吗？亲爱的，我错了，我真以你后没错的不打了，都是我的错，我就欠打。我真不打你了。小川，我可以代表你父亲你说一句话，他接受不了你的女朋友。你怎么能代表他？你怎么能代表他家人？我就问你，他家人很喜欢我，满意了，这就是事实。其实我想说的是，你还要说什么？其实我想说的是，不要这样挑拨我们好不好？你要说什么？其实我想说，他们俩之间感情其实没有问题，因为我也是他妹妹嘛，我也能看到他俩感情本身是没有问题的。没有问题，为什么他今天要来提出跟他分手？他其实是希望就是说他换一种方式。那你觉得你姐要改吗？他俩改是共同的改，而不是单方面的改。当事人的幸福只有他自己最明白。你幸福吗？有时候幸福，幸福多还是不幸福多？不幸福多。那你觉得跟我姐在一块儿，不管她改与不改，你都不幸福吗？那不是。有幸福的时候。而且我希望嘉宾和主持人不要着急的给他们俩定性。其实他们俩本身就是说来这个节目，就是因为希望找到一种和平相处，或者说一种交流的方式。我姐是非常希望和这个男生。你会为我改吗？我真的改。真的为你改。哭完以后，谁主外谁主内？不是，哪个是主外，哪个是主内的？女的。这就是我们说的，什么叫查找问题的核心原因啊？都不查，现在大家你们就得说好，凭什么说好？你在他怀里舒服吗？有安全感吗？啊？那你要有，他就得打你啊，那没办法。他哭的时候，你有那种母性的感觉，觉得好可怜啊。特心疼啊，特别心疼，特心疼啊！那你下手打他的时候，怎么不心疼呢？回去，你站这儿啊，两位，啊，我给你们建议就是，以后你不要那个亲朋好友卷在你里面。我们发现很多那个情感都是亲朋好友自己没弄明白，拿着很多事儿就开始套，那多厉害啊！你看你多凶啊！我说句实话，这要我弟，我就看到有这么个妹，绝对不能娶。这娶回家，他没跟我怎么样，你跟我动手了，是吧，兄弟？啊，对啊，我刚才还想问是不是有遗传，他说这就是我们家的传统。这个上来更厉害，啊，他们俩好，他们俩好，他们俩要真好，能走到这一步吗？有好多事儿就是家里面的人，这就乱搅吗？你告诉我，当时为什么哭了？我听到他说，他真的会改，不想分，对吧？对，如果你们真的不想分手的话，我觉得你们改变一下你们的性别角色定位。就像刚才于老师说过，我们做一个男主外女主内，我们现在反过来了，是女主外男主内。他就是这样一个男人，你要做的就是接受他的缺点。而同样对于男嘉宾来讲，你的女朋友就是很强势的一个人，那你唯一能做就是当他强势的时候，给他说话的机会，停住你的嘴，这就是你们唯一能够和平相处的方法。好，给了这个建议之后，想清楚。谢谢老师。然后你们去表白，我们一起进入黄金60期。亲爱的，有的时候我知道你是为我好，是并不奢求什么，我只希望，哪怕你一句话，一句我错，我都心甘情愿。亲爱的，我知道我错了，我以后不打你。我希望我们还会像以前一样，像我刚认识的时候。好，没问题。我现在只求你做一件事，
经常听听我的意见。你朋友是对你好，但是有些时候他们的话并不是你真正想的，你干嘛要去相信他们，而误解我？我是真的喜欢你、爱你，我在乎你。还有吗？亮灯吧，啊，回去吧，小芳。我想明白啊，回去吧。当我看到这个小川泪流满面的时候，我也很恍惚，这应该是女人做的事情。但是谁又规定过说男人不能哭呢？各位拿起你们手里的表决器，你们看好他们的这段情感吗？订婚还是分手呢？来，请选择。好，42.31%的朋友选择了分手。我们一起来数5个数，来，5、4、3、2、1，请开门。只是爱你，爱着你，不弃不离。不在意一路有多少风雨，就是爱你，爱着你。这边来行吗？啊，灿烂的幸福全给，就是爱这儿啊，这可就意味着要订婚了。就是明确了恋爱关系之后，真的要往前发展，往婚姻里走了。想好了吗？啊，想好了啊！来，小话筒。放在你手心，灿烂的幸福全给你。问完问题再求婚哈。英国的家暴都是女人打男人，如果他以后再家暴，你还能坚持吗？你还会吗？不会。啊？不会啊？行，谁痛谁知道。开始求婚吧。亲爱的，让咱们俩还是回到刚认识的时候。希望咱们可以一辈子天长地久。你愿意嫁给我吗？我愿意。在这里要感谢千金东尼特辑为本节目嘉宾提供的订婚精美的钻戒啊！小川啊，既然这样，我给你提个建议吧。你说，加强身体锻炼，再给找到女婿。祝你们幸福哈！改改脾气。既然老师们说是2个受伤的人，2个弱小的人，那我们就捆绑在一起，互相扶持，变得强大。还有一份礼物要送给你们，这是金立音乐手机的核桃系列手机1部。送给你们哈，希望你们开开心心，好吗？